兄弟们，又到了看恐怖片的时间了。今天继续讲美恐系列《玩具盒惊魂》。故事发生在英国的一个农场里，一位大叔正拿着金属探测器寻宝呢。这时手里的仪器突然发出警报，滴答滴答的信号非常强烈。于是大叔火急火燎的拿来铁锹，一铲子下去，立马开始了挖掘。等扒开表面的泥土一看，发现这东西金光闪闪的，并且上面还有一串看不懂的字符。这一重大发现让大叔欣喜若狂，他连忙将宝贝抱回家里，同时还叫来了妻子一起研究。挖出来的是一个音乐盒，而盒子里还装着一个小丑，面目狰狞的，看起来非常吓人。因为这东西非常古老，像是挺值钱的，大叔就以为自己捡到了啥宝贝，于是便赶紧上楼准备打给鉴宝专家。与此同时，大叔这边前脚刚走，后脚妻子就发现这个音乐盒有点不对劲。也就在他将脑袋伸过去查看时，突如其来的一幕直接给妻子吓傻了。只见盒子里居然钻出来一只吃人不吐骨头的怪物，当场就将女人杀了，并且还打包给拖了进去。等丈夫赶到时，已经姗姗来迟，盒子已经自动关闭，并且依靠蛮力根本就无法从外界打开。此时的大叔悲痛欲绝，他无法想象刚刚妻子到底经历了什么。由于事发突然，大叔赶紧上报了当地警察，警察也根本无法相信音乐盒会杀人的事实。而为了尽快结案，妻子失踪的矛头很快便指向了大叔。就这样，大叔背上了杀妻的罪名，被关进监狱判了整整12年。同时，那个诡异的音乐盒也被警察送到了当地博物馆。时间很快来到12年后，一个叫大山的小伙来到一家博物馆应聘。等他进门后，发现这里非常冷清，连个人影都没有。见四下无人，于是他就开始在博物馆里到处参观。刚来到2楼，大山就被眼前的雕像吸引了，正看得入迷呢。这时突然出现的女人直接给他吓了一跳。女人介绍自己名叫丽莎，是这个博物馆的工作人员。之所以这里看起来冷清没啥人，就是因为他们的老板非常抠门，就连大厅里的监控坏了也舍不得叫人来维修。起初大山还以为这是家黑店，发不起工资啥的，刚准备跑路，这时丽莎就提议带着他去杂物间收拾垃圾。眼看今天来都来了，大山就想着先试岗一天，因为他对历史这方面的研究也挺感兴趣。刚进入杂物间，大山就被眼前的一幕给震惊了。这里并没有什么垃圾，而是到处摆满了各式各样的宝物，正看得入迷。这时大山就被角落里盖着的白布的盒子吸引了。等掀开一看，这个盒子正是电影开头吃人的那个音乐盒。此时的大山还根本没有意识到危险，而看着那盒子上面画着古老的图案，大山也忍不住想将其打开。尽管旁边的丽莎让他不要乱动，可大山还是不听劝，把手伸了过去。随着盒子的外表开始不停地运转，旁边的暗门也突然弹出来一个把手，而这时的大山也一下子就明白了，也许这个把手就是打开盒子的钥匙。眼看盒子已经开启了，胆小的丽莎也不再阻止，因为她也好奇这盒子里到底装着什么东西。就这样，大山开始转动把手。起初刚开始还一切正常，可直到把手旋转的速度越来越快，吓人的一幕也就此发生了。突然窜出的小丑直接给两人吓个半死，而丽莎为了保险起见，胆小的她决定将事情上报给老板，因为这个小丑她怎么看都觉得非常瘆人。由于天色已晚，老板在电话那头告知明天会派人来检查，而装有小丑的盒子则是让他们先放在大厅展览。殊不知也正是这个决定，将会给博物馆的所有人带来灭顶之灾。时间很快来到了晚上，两个乔装打扮的毛贼趁着夜色偷偷溜进了博物馆。他们翻箱倒柜，四处寻找，企图将博物馆里值钱的东西全部给偷走。可也就在这时出现了意外，另一名同伙在行窃途中误打误撞，恰好撞进了那个玩具盒。而看着盒子表面金光闪闪的，小偷还以为是什么价值连城的宝贝。就在他心生歹意准备伸手打包的时候，盒子竟在这时突然关闭，当场就夹断了小偷的2根手指。然而不等小偷破口大骂，下一秒旁边的把手也开始自动旋转，并且时不时的还发出奇怪的声响。如此诡异的一幕当场给小偷看傻了，呆愣在原地。而紧随其后，盒子也再一次打开，没过多久，一个巨大的爪子从里面伸出，可怜的小偷还没来得及逃跑呢，怪物就将他大卸八块给拖了进去。很快同伴的惨叫声引起另一名小偷的注意，他刚准备出门寻找，没想到迎面就撞进了一个身高8尺的怪物。而此时的怪物站在对面的走廊，正用恶狠狠的眼神死死地盯着这边。意识到情况不妙，小偷还以为是博物馆的保安来抓他了，于是马不停蹄转身便躲进了一旁的桌子底下。此时的他被吓得大气不敢出。对于怪物而言，小偷做出的一切挣扎都是徒劳，只是瞬间，坚硬的桌子顶部直接被利爪贯穿。同样，小偷的脑袋也被抓得血肉模糊，死状十分凄惨。而随着2名小偷的死亡，盒子表面的轮盘开始转动，呈现出数字2。这是个伏笔啊，兄弟们！镜头一转来到了早上，
因为今天是丽莎休息，所以大山提前来到了博物馆上班。而看到博物馆大门敞开，并且满地狼藉，不用多想，这肯定是有小偷行窃。他赶紧打电话给丽莎寻求帮助，可丽莎表示只要东西没丢就好，因为博物馆的监控都是坏的，想要抓住小偷根本就是大海捞针。正说着呢，这时一个男人突然走了进来，原来他是老板派来的鉴宝专家，今天来的目的就是鉴定一下那个玩具盒。没办法了，小偷的事情大山只能待会处理。很快两个人开始对玩具盒展开研究。根据黄铜的状态和设计，老黑表示盒子应该有着500年的历史，而这可不是个普通的玩具盒，它的名称叫盒中杰克，也有人称之为妖盒。顾名思义，就是里面住着个妖怪，只要将其打开，这个妖怪就会跑出来杀人。听着老黑的介绍，大山并不这么认为，他觉得眼前这个盒子不过是个玩具。时间很快来到上午，一个大妈来到了博物馆参观，也就在她抵达2楼的时候，那个可怕的玩具盒开始运转了。另一边，毫不知情的大妈还在瞎逛呢。这时，房间里的灯光突然熄灭，乌漆抹黑，很是吓人。一头雾水的大妈还以为是博物馆停电了，可没想到下一秒意外就发生了。很快，钓鱼的大山瞬间被一声惨叫声惊醒，想起刚才老黑的话，他也赶紧跑过去查看。然而一切都已经来不及了，大妈此时已经被怪物给残忍杀害，并且尸体再一次拖进了盒子。等大山赶到时，房间里面空空如也，而消失的大妈也开始让他心生顾虑。到了第2天，大山依旧像往常一样去博物馆上班，突然路上贴着寻人启事，引起了他的注意。这失踪的不正是前几天来参观博物馆的那个大妈吗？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大山也开始对玩具盒进行调查。他开始在网络上搜集相关资料，而得出的结论也正如之前老黑所说的一样。但更加恐怖的是，上面记载着这个怪物直到杀死5个人后才会消失。正看着呢，这时旁边的那个盒子开始动了起来。而同一时间，警惕的大山也在这一刻察觉到了不对劲。就在双方四目相对时，怪物也准备痛下杀手的时候，幸好关键时刻博物馆的老板出现在了门口。而为了更好的了解和怎样除掉怪物，大山缓称自己身体不舒服，离开了博物馆。没了大山的帮忙，老板只好顶替他，独自一人留在了博物馆加班。随着大山驾驶汽车火急火燎的离开，这边倒霉的老板便成为了下一个受害者。因为这个玩具盒放在大厅里非常的吓人，老板出于害怕就将它给丢到了走廊。可即便如此，邪恶的玩具盒依旧有着他杀人的办法。只见他趁着丽莎离开房间后，旁边的把手又开始诡异的旋转。而此时另一边的老板还在玩着电脑，丝毫不知危险已经来临。下一秒，盒子的表面突然变化，取而代之的竟是一个深不见底的洞口。随着洞口疯狂旋转，那强大的吸力就要吞噬周围的一切物体。而同样远在10米开外的老板也是难逃一死。画面一转，另一边的大山已经找到了当地的驱魔师。得知大山的来历，驱魔师也是全盘托出，赶紧将杀死怪物的办法给说了出来，就是将匕首刺进对方的心脏，然后趁他虚弱之际念出咒语，这样怪物就会立马被消灭。也就在临走之际，驱魔师再一次提示大山，一定要仔细检查，千万不能遗落怪物身上的东西，小到衣服头发，大到手臂和血肉，因为一旦这些东西没有被关进盒子，那么怪物便会再次复活，从而接着杀害他之前选中的猎物。就这样，大山听了驱魔师的话，赶紧驾驶汽车赶往博物馆，因为如果他没猜错的话，此时的怪物正在博物馆大开杀戒呢。画面来到丽莎这边，由于天色已晚，丽莎就想跟老板打个招呼，然后准备下班了。可奇怪的是，就算丽莎找遍了整个博物馆，老板的影子仍是毛都没看见。随着丽莎来到2楼，眼前的一幕直接给她吓傻了。由于现场的画面非常血腥，实在不适合给兄弟们观看，所以这一幕我也就选择了打码。而丽莎看到老板被吃的连渣都不剩了，这血腥的场景她内心也是根本接受不了。就在她赶紧下楼报警的时候，哪知逃生的大门也在一瞬间全部反锁。紧接着，整部电影最恐怖的环节开始了。就在怪物准备杀死丽莎的那一刻，危急关头，大山拿出了一把螺丝刀，及时出现。Back in your box. 随着大山果断念出咒语，只是瞬间铁盒立马关闭，同时还夹断了怪物的爪子。没过多久，佛波勒陆续赶来打扫了现场。离谱的是，大山的遭遇也跟电影开头的大叔一样，因为缺乏证据，加上警察不相信牛鬼蛇神，
于是倒霉的大山就被认定为故意杀人，而迎接他的便是15年的牢狱之灾。镜头一转，出院的丽莎找到了当初那个驱魔师，由于无法将大山从监狱里保释出来，迫不得已，他只好寻求驱魔师的帮助。而驱魔师表示，既然大山被困监狱无法重获自由了，那么你唯一能帮助他的就只有将盒子藏起来，而且是藏得越深越好，一定不能再次落到其他人的手里，因为怪物吃掉了4个人，在12年之后他还会再一次出现。听了驱魔师的话，丽莎也是赶紧带着玩具盒来到了荒郊野外。随着盒子被掩埋，丽莎也是终于松了口气。可是接下来让所有人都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。原来当初大山解决怪物的时候，那怪物的一只手臂被铁盒夹断，还残留在现场，这也让怪物依稀尚存，并没有完全被封印。而这也迫使倒霉的丽莎死得不明不白。至此，电影结束。